上海冬天呢还是非常寒冷的，所以我把一部分不耐寒的植物呢搬到了室内。像这棵龙鳞春雨之前是在我家北门的，在寒潮来临之前呢，我就把它搬了进来。它放在这个位置呢，基本上一直要等到3月份，天气彻底回暖，基本上要10度以上之后，我才会把它搬出去。像这棵铁线菊呢，之前零下6度的时候，它是在户外的水池边，在一棵树底下，我当时把它给忘记了。经过了一到2个晚上的寒冷呢，它其实是冻掉了一部分的枝条，但是没有冻死。我把它搬进来之后呢，它就开始长新的叶子了。之前一些冻枯掉的叶子我已经修剪掉了，这些呢是之前的老叶子。这两棵天竺葵呢，是我经过一个夏天仅剩的2棵了。这棵呢是直立天，这棵呢是垂钓天。它们在夏天的时候是半死不活的，等到秋天温度降下来呢，就开始疯狂的长叶子，然后呢就开始开花了。天竺葵呢，像这种大花天呢，它其实没有那么怕冷，像不是零下的，基本上零上的呢，它在户外过冬也是没有问题的。但因为今年实在太冷了，我不放心，就把它搬了进来。闷香兰呢，这2年比较火，这个是粉色的，它那个花呢是非常非常的香，这棵呢花茧还是比较多的，大概有6、7棵，在花市直接买的成品苗，它开花呢从现在基本上一直可以开到春末，放在室内冬天呢还有很推荐的就是蝴蝶兰，蝴蝶兰的花期也是非常长的，像天冷的时候呢，基本上它花期可以达到3个月。即使是所有的花苞都打开了，只要温度不是很高，它那些花挂在枝条上还能维持1个月的花期。这里呢是我家朝南的窗户，阳光最好的位置，我就把它留给了三角梅。三角梅呢，在不是很冷的时候呢，我就把它搬进来了。当时呢，枝头都是挂满了花苞了，有一部分搬进来之后呢，还是持续开花的。像这棵绿荫搬进来的时候呢，它还都是花苞，搬进之后它其实是开始落叶的，因为环境和温度的改变造成了它的落叶，但是它花呢还是开了，当时呢就是叶子基本上落完了，但花全都在，就是一树的花还是蛮漂亮的，现在呢花也渐渐的凋落了，基本上就会生活。光感，再过一阵子呢，光感上它会渐渐地长新的绿叶子出来，然后就是，等到春天的时候搬出去呢，它又可以重新开花。像这棵重瓣的品种呢，我并不知道它叫什么，因为是在淘宝随便买的。当时搬进来的时候，它其实已经花开到这个样子，已经是盛开的样子了。搬进来之后呢，它花也没有多，摸上去现在那个手感像纸质的。这种沙沙的摸上去，像假花一样的。像这个呢，是它下面的，当时是花苞的状态，搬进来之后呢，它还是会打开的，但是因为在室内的原因，它的颜色会比在室外呢要淡很多。这颗蓝蝴蝶呢，它其实应该是夏天开花的，我因为放在北面呢，采光不是很足，所以它迟迟的一直到了秋天才开始开，从秋天之后呢，一直是花不断。后来因为降温了嘛，我就把它搬进来，搬到室内呢，它花苞其实都还在，也会陆续的打开，但是和室外比，它开花性就要差一点。我希望它呢，花苞还是能够打开，这样可以给冬天增加一抹蓝色。我把这些怕冷的植物呢，也都搬进来了，像这棵马达加斯加茉莉，现在它搬进来之后呢，其实有一部分叶子也会变黄，甚至是发干，但是只要它熬过冬天，搬春天搬出去之后，到夏天它就会疯狂生长，然后开花。像这棵花叶的橡皮树呢，去年其实是暖冬，我开始也没有把它搬进来，但是它也被冻到了。后来春天呢，它重新生长，现在呢，它长得挺大了，所以今年呢，就是还没有很冷，我就把它赶紧搬进来，怕它再次的冻伤。像这棵木本的曼陀罗呢，因为我一直是种在花盆里了，所以今年呢也把它搬进来了。它搬进来的时候，其实枝条上还挂着2朵花的，搬进来过了没多久呢，花也
掉了，然后呢，它其实有一部分枝条呢也是有受到伤冻了，然后有一点干瘪，但是它非常的皮实，所以等到春天的时候，包括它从底部啊也会长一些新的枝条出来，所以它只要搬到室内绝对没有问题。在户外呢，地栽呢，我也有一棵，它现在地面上的枝条呢都已经全部的枯萎了，等到春天的时候呢，看看它是否能长出来吧。这棵兰花楹呢，我也是种在花盆里的。搬进来时候，它其实还是状态非常好的，但是温度下来了之后呢，它就开始掉叶子了。它其实也是属于比较皮实的，它的顶端呢也有新的叶子在长出来。我感觉呢，它并不是那么容易的开花，但是呢，它因为它的叶子非常漂亮，姿态也非常美，所以呢，我还是非常的喜欢它。这颗球兰呢是我忘记拿进来了，到前天才刚想起来。它上面的那些叶子其实都已经冻烂了，但是我发现它在底部呢还是有一根枝条是活着的。我把它搬进来呢，希望这根好的枝条呢可以茁壮的成长，开出美丽的花朵。秋海棠呢也是怕冷的，所以呢我把它们都搬在室内。它的叶子呢都非常的好看。即使没有花呢，放在室内观花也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大丽花呢是我非常喜欢的，但是大丽花在上海过夏呢真的是非常难。今年秋天呢，我单独买了几棵大丽花，然后把它直接种在花盆里。现在呢搬进来，它现在已经都是带花苞了，所以我觉得在上海想多年生大丽花呢，可以把它种在花盆里。夏天呢，搬在屋檐底下避雨，然后冬天呢可以把它搬到室内，这样呢基本上一年四季都可以看花了。这个位置呢是我家北门进来的门厅的位置，它其实是一个开放式的。在这个位置呢，我也种了一些花。这棵呢是粉色的分春茉莉，因为它比较的不耐寒，所以呢我把它放在这个位置。虽然是半室外的，但它还是可以避免一些霜冻的。在它的前面呢是棵蕨，因为蕨类呢还是比较耐寒的，所以我放在这个位置呢也是可以安然过冬的。在它的背后呢，这一棵是钻石翡翠，它耐寒性呢就有点差了，放在这个位置呢多多少少还是有点冻到了，掉了一些叶子，但是呢也不至于死。再进来这个位置呢，我种了一些仙人球。这个地方呢是朝北的，但是在夏天、春天的时候呢，它都是能够晒到太阳的，又淋不到雨。仙人球在这个位置呢，我也不指望它开花，只要能够顺利安然的过冬过夏就可以了。即使当绿植看，我也觉得它非常的可爱。在这里呢，我还放了一盆朱顶红。其实朱顶红正常生长呢，应该是在春天的时候开花的。这个呢都是商家已经经过处理了的。放在这个位置呢，就是进门的时候都能看到它，我觉得非常的开心。正常的呢，等它开完花之后呢，我们只要把这个花剪掉，然后放在那里，让它自然的休眠。等到春天它重新长叶子出来之后，再给肥水跟上去呢，它后期还是会开花的。在它旁边这盆就是冷水花了，冷水花是非常皮实的室内植物，放在那边有一些散射的光，它就能正常的生长。然后它的叶子呢，就是带一些花纹的，具有一定的观赏性。这棵我其实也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，当时在花市看到的时候呢，它是绿色的叶子中间带一些粉色的花，像镶了金箔银箔那种感觉。早期呢，我以为它只是观赏叶子的，没想到等到它秋天的时候呢，开了这样前面都是一串串紫色的小花，给了我一些惊喜。放在户外的那棵母本呢，已经冻死了。这棵呢是我随手扦插的小苗，没想到它在这个半室外的环境中，竟然能够坚强地活下来，也是非常值得推荐的。这棵千年木呢，当时买的时候是一棵不到10公分的小苗，我就是觉得它挺好玩的。放在这个位置呢，长了其实已经有3年了。基本上呢，我也没有给过肥，也没有怎么关心它，但是它还是很顽强地活着。它的叶子呢是绿色和红色相间的条纹，我觉得挺有意思的。放在这里呢，也算我这个区域最高的一个点啦，作为骨架来支撑着。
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在崇明呢有一个园艺公司，举办了一个年宵花展，有许多新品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。